换什么水果呀，姐妹？都可以吗？咱们点点赞哈，点点赞。芒果吧。微信收款34元。随便拍一下就行。换芒果是吧？对的。然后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好的。算了，帮我换点草莓吧。好。你好，美女，下一个是。我要一个杨枝甘露拼这个茉莉金桔的。好，杨枝甘露拼茉莉。然后水果要蓝莓和芒果。好的。补红豆粉可以吗？可以的。这个没法包，太烫了，太烫了。这个杨枝甘露拼茉莉，水果要蓝莓和芒果。好，你好，下一个姐妹是草莓拼芒果。草莓拼芒果。水果要芒果和蓝莓。好，是人最多的一天。再加一个布蕾。可以，原味的还是巧克力味的？巧克力。草莓拼芒果。蓝莓。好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那个薄脆。好的。加一个布蕾是吧？好，14。原味的。微信收款14元。好嘞，你好，下一个是杨枝甘露加草莓。连云港离你900多公里，你是哪里的呀？海棠，杨枝甘露拼草莓。水果放草莓和芒果可以吗？我去，为什么如此之烫啊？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果脆，好的。然后还有吗？还要一个抹茶加青提。抹茶加青提。对。水果呢？要买吗？要买吗？好的好的，绿豆、土豆芽。好的，一共2个。对的。然后外面裹什么呢？微信收款24元。你好，下一个是杨枝甘露加草莓。对。拼草莓的可以吗？是这个哈。这个放冰箱能放多久？能放到明天早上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下一个是。还有一个青提加杨枝甘露。青提加杨枝甘露。对。在江苏连云港，姐妹们，江苏连云港。2个是24。水果要芒果和青提吗？好的。然后裹什么呢？裹那个奥利奥。OK。
微信收款24元。果奥利奥。好，下一个是要茉莉青提，还有那个芋泥奶冻夹心脆。茉莉青提芋泥奶冻夹心脆。好。啊？一共2个吗？24号，2个对着。啊？茉莉青提多少面裹什么？这个皮少。茉莉青提正常的平常多少？一般的话，抹茶微信收款24元。好的。茉莉青提，还有一个芋泥奶冻夹心脆。对。要一个草莓的拼茉莉青提的。芋泥奶冻的话，一般是薄脆椰蓉或者原味。然后再一个草莓的拼杨枝甘露的。好的。一个草莓拼杨枝甘露。草莓拼杨枝甘露。还有草莓拼那个，有没有蓝莓的？有的。要蓝莓的吧？草莓拼芒果，草莓拼蓝莓，一共2个吗？对。一共是24。2个皮要那个薄脆的。2个都薄脆的。微信收款下一个24是元。拼什么呀草莓？拼蓝莓。你们为什么后面都不穿工作服了，小华？小华跟小孔也叛变了，家人们，工作服都不穿了。孔天脆。你们3个谁是老板？那肯定是我呀，支付。肯定是我呀。我就想专门钓一桶天脆。找出来了。这个水果要草莓，只要草莓吗？好嘞，可以。来了，我是孔。好，你好，下一个是杨枝甘露拼蓝莓的。嗯，好的。抹茶芒果和蓝莓的。可以。你说奶酪吗？这个水果是自己选的。可以的宝。这个它抹茶芒果。你可以放芒果和蓝莓可以吗？这个的。好。那就是14。你这个多少？这个12。这2种奶酪吧。是什么？杨枝甘露跟蓝莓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微信收款12元。一般的话，脆椰好蓉原，味。下一个抹茶芒果拼蓝莓吗？对。好。是14是吗？不是，奶也是酪吗？也是12。12的。嗯。微信收款12元。水果放芒果和蓝莓、桑葚。可以。2种奶酪吗？放蓝莓、芒果和草莓行吗？可以。蓝莓，1颗桑葚可以吗？可以。人家不是抹茶芒果拼蓝莓吗？对，顾客自己挑的水果嘛，抹茶嘛。我是拼的水果。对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好，下一个是3种奶酪的话是14，2种奶酪3种。抹茶开心果可以。这个会好吃吗？还可以，因为抹茶呢稍微有一点苦苦的，但开心果它甜的。可以吗？这2个好。那水果想要什么呀？芒果还有呢，和草莓好。12对吗？对的。可以先尝一尝，如果感觉不是很好的话，可以放凉更好吃一点。微信收款12元。可以裹那个夹心脆吗？那个是加在里面的。这个少放一点哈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好的。
抹茶开心果。好，下一个是然后草莓芋泥夹心脆。草莓芋泥夹心脆。不要。你在哪呢？这个我要去拿。草莓芋泥夹心脆。嗯？可以加水果吗？可以，这个是加草莓的。草莓还有芒果。行。这个外面要什么呀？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这个12。外面裹什么？外面裹什么鞋？好，你好，美女。我要那个草莓芋泥的。草莓芋泥夹心脆哈。好。我也可以加点芒果吗？可以的。好了，微信收款12元。哎，哦，我手机呢？微信收款12元。在潘那儿呢吧？潘去哪了？不知道啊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我那个肉。好的。他是不是下金铲铲去了？好，你好，下一个。哎呀，手套破了，换一个。让孔帮我找一个。还有油拿过来。一个杨枝甘露哈。好。里面能加点这个吗？还有那个油。嗯。里面能加点这个。芭乐可以。然后那个小花。再加芒果。好，可以的。多少钱？12这个。哎，我的手机呢？看不到直播间了。微信收款12元。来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肉松，好的。加芭乐。肉松是咸口的哦。肉松是咸口的，可以哈。好，你好，美女。下一个是一个杨枝甘露，一个杨枝甘露哈。好。再要一个抹茶。抹茶不雷的？啊？抹茶不雷吗？还是抹茶芒果或者是凤梨？抹茶凤梨。行。一共几个呢，美女？杨枝甘露、抹茶、凤梨。再有一个茉莉金桔香的。好的，一共是36。杨枝甘露的外面裹什么呢？杨枝甘露一般是这个薄脆或者原味。原味的。美女，原味。我往后面。要不抹茶凤梨。36一共。最后一个是什么，小花？茉莉金桔。好。你要吃什么跟自己别说哈。微信收款36元。我加草莓吧。你加草莓。茉莉青提在外面呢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抹茶粉。有点看这个吧。还有一个抹茶凤梨。抹茶凤梨。帮凤梨打开吧，小花。哎，他人去哪里了？他怎么不过来了？我看不到弹幕啊。弄那个。我这边呢？就一起兼顾了呗。我的意思，我这边看不到弹幕。看不到。好长时间，他拿走了，叫他还回来，都看不到直播间了。你去找一下小潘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好的。看不到直播间的评论了。手机都没了。他刚把我拿走了。好。好，下一个是要，抹茶奥利奥。
抹茶奥利奥、芒果、凤梨还是草？我这手机啊，我手机你身上的吧？哦，那好。你要什么？抹茶奥利奥放芒果还是草莓还是凤梨还是什么呀？可以选一个水果。放草莓呀。我要一个杨枝甘露加芭乐。好。咋地了？别急，你等下挤爆了，哪个？那个放了这。再给我个杨枝甘露的，3个一个。好，这个放草莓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我干嘛？哥，我这个，你要吃这个？抹茶粉吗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可可粉。360吧。对的，3个水果。当卧底啊，小空。啊，还有一个是啥吗？还有一个是什么来着？杨枝甘露加芭乐。加芭乐。还有一个是。还有个杨枝甘露。好。杨枝甘露加芭乐。杨枝甘露加芭乐的外面裹什么呢？你应该给我哪一个？一般的话，巧克力或者开心果子里面有一颗巧克力布雷。最后一个是杨枝甘露吗？就这个。我头里长什么样啊？巧克力拿过来，小孔，叫小孔把巧克力拿过来。拿一下巧克力。紫米芋泥。好，先来一个紫米芋泥哈，稍等一下。你快找啥呀？就是自己制作的巧克力酱。哦，那算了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好。还要吗？巧克力？你干嘛呢，狗？看我就知道，不要了。好。你看这个。再来一个紫米芋泥。我吗？嗯。怎么又看不到弹幕了呀？还有没有其他手机啊？好了，可以了。怎么办哦？急死我算了。加小华这个看不到弹幕，太卡了。看不到弹幕啊。嗯，孔不行，把你的放这儿放一会儿。我的手机呢？加奥利奥。好，让小派把我手机拿过来。小华。紫米芋泥奥利奥。小华的根本看不到弹幕。我手机放这里，他都看不到弹幕。就一个。我黄豆粉。我黄豆粉是吧？手机放到直播了。这都没有能看啊。为什么拿我的手机直播呀？开心果。出国了吗？开心果加什么呀？草莓。加草莓。不，芋泥要吗？你放这个好吃是不是啊？嗯。你来一点。那就开心果跟芋泥吧。好，芋泥开心果。不是有弹幕吗？哪有弹幕？现在看的流量肯定有啊。你不是没有话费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刚才是连的那个无线网啊。现在数据？对。啊？你跟我开玩笑呢？那怎么办呢？我的手机拿去借给他直播用，那怎么办？那你给我交话费哦，你给我报销。那你让他们交，他们把我手机拿走了。知道吗？那拿不过来，你给我报销就对了。你用的我的。那我不看了，关掉吧，不看了。气死我了！没事，我重新做一个。啊，这样可以吗？然后关掉啊，不看了。小华也没有流量怎么办？肯定没了呀，我还有2G 多吧。好。芋泥奶酪。芋泥奶酪，气死我！自己不买手机吗？直播也要用我的。加一个这个是吧？专门买一个核型。放点这个，这就叫什么？芋泥奶冻夹心脆了啊！拿去给他直播用了。给他开播用，我都没有手机看了。这个外面裹什么呢？刚刚这个是12的吗？不是那个8块的。8块的。一共是3个是吧？嗯，下一个是杨枝甘露拼草莓。
微信收款30元。水果放草莓和芒果可以吗？你现在这个什么？你自己看你这个怎么看嘛？对啊，我怎么看啊？都不知道直播间多少人，也看不到。你要用数据，你得换个手机。我的手机有流量，被他拿走开直播了，怎么办？还有吗？这个面裹什么的？芋泥开心果加布雷。我这个数据一 G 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